好可爱的松鼠哦。Hello，Hello， 你怎么样？哦，好可爱哟，哦！洗脸，洗脸。哦，好可爱哦，玩尾巴洗脸。我还会抖脚，虽然很可爱，我也不想在家里养，会很麻烦。如果它不要吃树皮，就是一只好松鼠。虽然松鼠只是什么淋巴唱的老鼠还什么的，可是我觉得很可爱。然后那边有斑鸠，它不是鸽子，它是斑鸠，我认得它，跟我们家的长一样。啊，嗯，松鼠，好可爱，白雪公主的好朋友，小松鼠。啊，我要走了。嗯，那鸟鸟在叫。你看，叫他们不可以把树皮啃光，啃光树会死掉，尤其是下面的，你要嚼它。好，先这样了。